好，现在我跟杰瑞啊，现在早上好，我是王立新，嗨，我是杰瑞。哎呦，我操，那个摩托车吓死我了！哇，你正式一点，你是杰瑞，你对着大姐对，你是谁？大家好，我是杰瑞。OK， 好，今天录的这么快呢？怎么这个脸？今天我们去 Rostock 去海边，从柏林出发，哦，要开2个小时，要开2个小时，14分钟，大概。OK， 那就先这样。那就先这样，拜拜。好，开始说吧。开始说吧，就是看到网友说什么生产队的驴都不敢这么歇，对我们搞还是得现在压力山大，现在每天都想着到底怎么拍视频，在哪拍。对于是呢，于是我们现在到了 Rostock 的这个市中心这边，沿海城市。对，然后这边刚吃了点东西，现在在这个市中心稍微逛了一下，你可以把镜头往那边走一点，看看什么样子。对，然后现在后面有一个那个小集市，对陶器的集市，就是对卖陶器的，不是那个陶器，是陶器，是陶器，是2个字，是2个盘子呀、字，对碟子、碗呀这些东西。对。然后呢，然后现在我们准备再往下往港口走。往海边这边走。对 OK， 那就这样。怎么说？你说，就是现在到港口了，然后后面还有一些游客的东西，或者这个大点声。包括这个摩天轮呀。像我刚才看了一下，这个摩天轮转的有点快，不像摩天轮像风口。然后再往前走吧，就应该就是继续是港口的地方。然后前面还有一些吃的东西啊，什么吃的喝的之类的。对，好像也没有其他什么东西。对，然后应该看一下这个风景吧，倒过来。这个是腌泡菜的那个呀。太贵了，是一个63块钱。哈哈。好，开始说吧。现在要说什么？现在我们到了 Rostock 一个花园，往这边走。小花园啊。对，然后现在蓝天白云。对。然后刚才有一个路人看见我跟鑫哥牵着手在街上走，然后突然一下对着我们竖大拇指说 yes yes yes， 把鑫哥吓够呛了，搞得我手忙脚乱，不知道说什么好。然后，对，还是挺好的吧？对，大概就是这样吧。对 ，OK， 拜拜，拜拜。来解释一下，我们现在今天下午就到那个海边来玩，这边是德国北边的东海，它虽然在北边，但是叫东海。对，然后隔海相望的应该是丹麦，还是瑞典？丹麦应该是丹麦，然后对，差不多吧。瑞典，丹麦不是在德国左边北边吗？丹麦不是跟那个那是瑞典好。西亚那边在一起吗？对，这边是瑞典。哇，这个 view 还是可以的。我再说一遍，看了3次。不用说了。拽一下，一直很想来海边。你要往那边上来，这样就背光了。对，这样晒黑。没有看到，等下到那边去看吧。那肯定出不去啊。
这样吗？啊，这应该可以了。我们在不断挑战 B 站的底线是吗？看一下，然后，其他的没有可以。OK， 开始。开始，说什么？我们现在在Vostok 这边海边，然后看后面的海。有个岛，然后那边有个灯塔，对，灯塔可以看。手机拿过来，我这样一个，哎，灯塔就在。这要大点声才可以，要不然可能会识别不到。我说你要大点声才可以，要不然可能识别不到。那还要说？那也不能就这样吧。你说呀。我们现在到了灯塔这边，然后这边就应该都是海了吧？要转一圈。可以的。自从发现哔哩哔哩不删亲亲的时候，感觉好像开启了新世界。